小伙买了10块厚玻璃，只要一次全部击穿，就能赢得5万马内。丢出去的工具由对手选择，比赛是不是很刺激？能不能拿大奖，就看你和对手关系铁不铁。小帅第一个挑战，老王给他选择一个西红柿，看来俩人关系不怎么好，像西红柿一样非常脆弱。打碎玻璃的同时，自己也4分5裂。轮到老王了，小帅给他选了一个小黄鸭，老王用力丢出去，没想到鸭子竟然撞在篮筐上。你是悟空请来的逗逼吗？这也太菜了！老王将二狗嘲笑他，直接给他挑选了一卷纸巾。3兄弟互相伤害，这游戏也太好看了。但二狗也很自信，一个帅气的姿势将纸巾丢出去，虽然打碎一块玻璃，但也比小黄鸭强多了。第一轮只有老王没打碎玻璃，接着是第2轮，小帅的工具是彩虹糖，这么小他能打碎玻璃吗？整个自信的发型，然后丢出去，没想到小小的糖果真的打碎了一块玻璃。这次老王的工具是泡沫弹，用力丢出去，好在砸碎一块玻璃，老是零蛋也太丢脸。轮到二狗了，他的工具是恐龙玩具，材质有点硬，肯定多砸几块，但是扔出去只砸碎了一块玻璃。第3轮，二狗递给小帅一个魔方，这次打碎了3块玻璃，魔方也变得支离破碎。这就是老王了。小帅选了一个棒球，帅气的丢出去，没想到直接砸碎5块玻璃，老王直接反超。二狗的工具是一个篮球，个头不小，却只砸碎1块玻璃。又轮到小帅了，这次的工具是飞镖，他毫不犹豫丢了出去，没想到小飞镖大力量，真的砸碎1块玻璃。老王拿出心爱的游戏手柄，使劲丢出去，只砸碎2块玻璃。二狗的分数垫底，老王不忍心，直接给他选择了标枪。这次梦不能全部击穿呀，真可惜，只打碎1块玻璃。看来给力的工具并不适合砸玻璃。二狗给小帅选择了一部手机，威力不是很大，只打碎1块玻璃。老王的工具是保龄柱，对准玻璃就砸了过去，没想到威力这么大，直接砸中了9个。二狗在路边捡到一个狗腐肉，这次砸碎4块玻璃，狗腐肉竟然还能用。小帅的工具是一罐饮料，易拉罐炸弹，砸碎2块玻璃，剩下的工具所剩无几。小帅给老王选了一个小钢球，这么小，丢出去估计都找不到。小钢球穿过重重玻璃，直接到达终点，真是球小力量大，这是什么原理呢？接着就是二狗了，他的工具是一把锤子，用力丢出去，他也砸中9块玻璃。最后一轮，小帅的工具是玻璃球，只要全部打碎，游戏直接结束。小帅命中目标，用力扔出，玻璃球竟然真的贯穿，惊艳的画出一条直线。小帅真的砸碎了全部的玻璃。老王不服气，认为自己的斧头也能横穿，这么自信吗？真是打脸，斧头只敲碎5块玻璃。二狗感觉机会来了，他的工具是一个实心铁球，小帅告诉他，玻璃全部打碎，铁球砸中后面的恐龙，赢家就是你的。二狗自信的用力，竟然只砸碎9块玻璃，二狗也输掉了比赛。恭喜小帅获得胜利，赢到了最后的奖金。如果让你挑战，你觉得什么工具能一次性打碎10块玻璃呢？